快看，今天拍的这台车好像会说话，遥遥领先，我们继续领先。华为造车，有人说他收割情怀，也有说他不务正业，但是看到 iTo 问界月月轻松破万的销量，就告诉你这台车没有那么简单。而我们今天拍摄这台就是官方指导价30.98万的问界 M5 纯电四驱智驾版。而说的辅助驾驶，世界上总共有两种，一种是华为智驾，另一种就是其他。我们这一台车型搭载的就是华为的 ADAS 2.0 高阶智驾系统，较基础版车型头顶这里有一个激光雷达，前翼子板两侧还有这颗视觉摄像头，全车加起来总共有27颗感知硬件。除了较那种 L2 级辅助驾驶能够识别的基础的人形以及车辆的形态以外，它还能识别异形障碍物。当然了，这些功能对它来说都是小菜一碟。当我们进入车内点开导航的时候，除了基础的路线导航以外，它还有一个叫智驾路线，也就是说能够通过它的学习实现这种准 L3 级辅助驾驶点对点之间的这种领航功能，并且可以精准的送到停车场或者停车楼。从这也不难发现，未来汽车必将往这种智驾自动驾驶方面的去发展。而在这台问界 M5 智驾版上就已经看到了未来汽车的雏形，特别的牛。说完这台车遥遥领先的智驾领航系统以外，咱就回归这台车的本质。毕竟放在目前来说，这台车好不好开，空间配置实不实用，才是大家考虑这台车的刚需。虽然说第一眼看到问界 M5 这台车，它还是一个这种偏跨界 SUV 的造型风格，尤其是还有一个大溜背，看似啊就是说这台车可能会更定位于年轻人，实则在它的选车用户这个大群体来看啊，它是各个年龄段的都有，而且这台车整体非常圆润饱满的造型，让它看起来还是非常耐看的。4785毫米的车长以及2880毫米的轴距长度，让这台车作为中型 SUV 并没有一味的做长做宽或者说做高，这样呢能够带来更为紧致的操控感受，而且还更好停车。25/45/20英寸的倍耐力 PZ 座性能轮胎，1600一条，主打的就是操控。3.5千瓦的对外放电功能比一般的3.3千瓦要更高一点。我来到 iTo 问界 M5 的车尾，咱们来看一下它的后备箱。电动尾门开启之后，其实作为这个尺寸级的 SUV 来说，它是有一个这种的地台高度，而且内部还做了这种金属的防衬垫。虽然说外观来看它是一个这种比较特别夸张的溜背的造型，实则能看到设计师也是尽力给咱去掏空间了，它有一个翼掌的下沉空间，同时内部还是比较规整的。咱们还是拿出熟悉的卷尺量一下中间，中间最大纵深有将近93厘米的一个长度。盖板下方就是没有给置物空间，就是它的这个电机系统以及补胎液。左侧这里配置比较简单，就一个12伏电源接口，以及两侧有照明灯啊。后备箱整体是比较规整的，配置就是比较简单一些。头顶这里有细节啊，就是也做了两个这种反光灯啊。夜间，后备箱拿取行李的话，还是多一些安全的保障。除此之外，第二排座椅支持16分比例放倒的。好，这就是问界 M5 纯电版的后备箱的空间配置表现。而我们这台纯电版的问界 M5， 它还有一个这么大的前备箱，至少能放下一个21英寸的登机箱吧。我们来到问界 M5 的车内，首先进入车内整体的风格啊，能看出设计师既想兼顾年轻人啊需要的这种极简的风格，同时在这些装饰上也能看到他们为了适应更多的这种人群，也是采用这种木纹的装饰。当然如果你喜欢这种比较更为极简的饰条的话，也可以去选择一下。再说回车内的几块屏幕，主仪表的尺寸是10.25英寸的比较简洁的设计，中控大屏也是这台车亮点所说，搭载了遥遥领先的鸿蒙 OS 系统的这块15.6英寸的大屏，麒麟 990A 的芯片，4G 车联网，包括这套纯华为纯国产的系统非常的好用。所以当你用完这套华为的系统之后，你就会发现啊，这个车机智能交互这一块还是得交给专业的人。除了这块非常好用的大屏以外，咱们再看看车内的一些华为的配置，比如说华为Sound的音响。像我们这一台是一个标准的15喇叭的华为Sound的音响，如果你预算充足，还可以上那个17喇叭的音响。上方还有一个比较基础的 HUD 抬头显示，然后像这边这是一个红外线的传感器，头顶这个摄像头是带塑料盖板的，做的不错。再往下看就是比较极简的两块手机的无线超充，带限位器的杯架，以及比较传统的这种电子档把，我还是比较喜欢在这个位置的。下方这里并没有做贯穿的置物空间，只是左右两边各有一个掏空，并且有充电设施。后方这里是两个独立开启的盖板，开口和内部空间的话只能说中规中矩，够用。再说回我的驾驶坐姿，首先这个盘幅还是非常有握感的，而且盘幅不是太大，很有那种开运动型车的感觉，握感不错。而且整个椅型这个沙发是特别的柔软，椅型也很宽厚。
座椅功能上是支持八项电动调节以及四项腰部调节，而且前排两个座椅都是这些功能，通风加热以及主驾驶记忆均没有缺席。而像前排的座椅按摩以及后排的座椅加热是需要选装的。除了音质很出色的华为 Sound 音响以外，像驾驶员这个位置还有一个独立的头枕音响。好，这就是问界 M5 纯电版前排的空间配置表现，咱们再去第二排看一下。来到问界 M5 的第二排，先让大家猜一个配置，就是在前排座椅后方的这个小按钮，这个东西是干啥的？它不仅仅是一个名牌，它是华为平板的一个连接口，就咱们如果有华为平板电脑的话，可以直接从这啊连接住，并且进行一个充电，而且也能像那种行政级座驾一样，后排有一个电视。我觉得这个功能就很实用，不用的话就拿走当 Pad 使，用的话，哎，直接就放车上，还有专门的位置，特别好。后排的整体的感觉，首先座椅的坐垫是比前排更高一点，整个视野感会更加的通透，而且填充特别的厚实，并且这些倾角以及支撑性我觉得做得不错，尤其是这个靠背已经很大，整个的这种贴合感是非常的不错。第二排的空间，像2880毫米的轴距，这些我觉得作为这个尺寸车型就不多说了，而且头部空间也出乎我的预期，毕竟作为这种车型，咱们以往拍过的它的这种溜背的设计，一般来说都会对后排的头部有一些影响。问界 M5 这一块做的还不错，以及全景的天幕等等这些配置，前后排的双层隔音玻璃，这里有独立的空调出风口，下方两个 Type-C 充电口，中间打开呢是一个这种折叠的杯架，同时后方这里还有一小块置物空间。好，这就是问界 M5 第二排的空间配置表现，下面咱们就把它开起来，说一下动态感受。我们现在开上这台问界 M5 纯电版，它是个四驱版的车型，搭载了前后各一台永磁同步电机，系统综合功率是365千瓦以及675牛米，实则官方的零百加速时间是4.5秒啊。这套动力肯定是没得说，但是啊，这台车它的节能、舒适和运动这三种模式的差异还是特别鲜明的。首先就是说它的舒适模式，实则开起来更像是一台大马力的这种调教非常线性的燃油车的感受，包括在舒适模式下它动能回收的感受也更趋向于这种燃油车惯性滑行的感觉。如果说你刚从燃油车去换手到这台纯电车上来说的话，那舒适模式会更好上手，而它的节能模式我更愿意叫它的一个特别老抠的模式啊，就节能模式我们不管是起步的时候还是二次加速的时候啊，这个动力限制会特别的明显，达到节能目的，而且锁电能力还是挺强的，但同样这种驾驶感受就特别特别的佛系了。同时在节能模式之下，动能回收力度是特别的猛，特别猛啊，动能回收调节也更趋向于那种单踏板模式，但是它有别于单踏板模式，它在车速30公里每小时以下的时候，就低速行驶的时候，我们松开电门踏板，它的这股制动力的反向扭矩介入特别的猛，这个感受需要去适应一下。当然当车速超过30、40或者说更高的时候，它的这种动能回收的介入感会更加的线性一些，但整体来说在节能模式下，不管是加速的感受还是动能回收的感受，都能体现出它想去尽最大化去给你节能，去给你锁电。当我们调到运动模式之后，只需要轻踩电门踏板，它这个动力的介入特别的猛，就我的头哐一下就会敲到这个头枕上啊！即便是中高速行驶，我再继续深踩，往下深踩一点电门的话，它这个劲儿依旧会非常猛的给你带来，就特别的刺激这种加速的感受。所以这三种模式差异是真的特别的个性。我有时候在开它的时候，我就在想，厂家甚至可以打一条宣传，就是说一台车买一台车可以体验三种车的感受，毫不夸张，真是这个样子。除此之外，像它的转向的手感来说的话，转向的这种手感低速的时候是稍微偏轻，并没有一味的偏轻，这种手感并不像传统我之前试驾过的一些新势力的品牌，他们去刻意的把车做的就是那种很轻飘飘的感觉，这种比较沉比较紧致的这种高速的手感我个人是特别喜欢的，当然也与它这种整车运动化的定位去非常符合。当然说到运动化的定位，那下面就要说它的底盘悬架的表现。硬件上采用了前双叉臂后多连杆独立悬架全铝的这么一套硬件组合，调的是稍微偏软，但整体是更倾向于韧劲儿，路感还是比较清晰的。但是当我过一些比较大的那种坑洼路面的时候，我感觉这套悬架应该说是会有一个比较明显的缠震的时候，实则它能够很主动的支撑住，就它的底盘悬架很主动。其实作为这台运动化调教的车型，我觉得这一点是做得很不错的，而且也能看出工程师在保证它运动这一块倾向属性的同时，他还希望去留一点这个舒适性啊。就像我刚才说的，在过一些大的坑洼的时候，
垫底的那一下，它还是比较柔韧的去化解，这一套底盘也是给予高度的好评。现如今很多的电车，尤其是一些新品牌，他们对这个底盘的调教，就是既想去拿双叉臂或者说全铝的这种底盘悬架硬件去做性能，去做运动化，但是又想去兼得舒适性，到最后两头都没顾及，使得这台问界 M5 它的个性化区分就很鲜明，要运动同时还不会过度的是那种牺牲舒适性。再往下说隔音静谧性的表现，像这台车硬件上也采用了前后双层隔音玻璃、主动降噪，但是我说到外观的时候，它还是搭载了倍耐力的 P-Zero 性能胎，实则嘉良之前也试驾过比较多的这种运动化属性的车型，即便做了比较下成本的这种隔音静谧性的这些装备啊，但是一个轮胎一个性能胎还是很容易在高速行驶时打破它的这种静谧性，但是在这台问界 M5 车型上我觉得做的就比较的好，尤其是它还搭载了这一套轮胎，即便是高速行驶时整个胎噪传入车内的声音也是比较小的，也能看出问界 M5 工程师啊深知这套轮胎可能说会影响车内的这种隔音静谧性，所以说在轮胎这一块是隔音上也是下足了功夫。最后再来说一下能耗方面，像这两天北京单双号限行，所以路上是完全不堵车的，平均时速是在38公里每小时，取得了每百公里17.8度电啊，就17到18度电。作为这个吨量级的车型，这个能耗我觉得表现的也算是非常优秀的。好，这就是嘉良对问界 M5 纯电四驱版的动态试驾感受。最后用几个词儿来描述一下问界 M5 带给我的深刻体验，首先就是人性化的智能配置，以及绝对出色的操控体验，还有遥遥领先的智驾系统，想必这些也正是这么多用户选择问界 M5 的理由。